自从这些鱼死了之后呢，剩下的3条鱼我也不怎么喂了。一开始停食呢是让它们身体恢复一下，后来恢复好了也没有心情去喂。我重新订的鱼呢也快到了，给它们恢复一下喂食，搞一点营养高又好消化的丰年虾块。这种呢是冻干的，使用起来非常方便。你可以直接投进去，让它慢慢的溶解开，也可以用水泡一下再去喂食。与冰冻的丰年虾块相比呢，它使用起来更加方便，而且它是冻干的，并不会造成营养的流失，反而会提高消化吸收的比例。遇到水它会变成柔软的状态。中型鱼、小型鱼吃起来都是很方便的。丰年虾这种天然食材呢，本身适口性就非常强，不必担心你的小鱼不吃它。之前一直在喂上浮型饲料或者是薄片饲料的鱼呢，能直接接受；喂缓称粮或者是贴片粮的呢，需要一个适应周期。之前买过其他鱼粮的朋友呢，老是说自己的鱼不吃。你想想我们人类从馒头换成米饭也是需要一个适应周期的吧？你得让鱼慢慢适应。如果你从米饭换到馒头，不喜欢吃馒头咋办呢？你把自己饿3天试试，馒头渣都不剩。而我的这些鱼呢，投喂啥它都吃。那主要是因为我喂食呢没有啥规律，抓起啥是啥，也不知道这些鱼是会感谢我呢，还是会咒骂我。那这款鱼粮呢也开启了拍1发2的活动，保质期2年，每罐500毫升。特别适合那些正在长身体的鱼，还有那些繁殖能力不错的小鱼，能给它们带来足够的营养。而且对于这些野生鱼呢，是毫无抵抗能力的。那养原生虾虎的朋友呢，应该都知道，它们对于饲料的接受能力呢是非常差的，而丰年虾块就能很好的适应它们的口味，即便是混养在一起的虾虎呢，也能吃得到。我养的这些鬣呢，其实不用浸泡，直接扔进去就可以。它们会互相争抢撕扯，这个就属于凭能力吃饭了。当然，它们也不会被饿着，多投喂2块，那些体型小的也是能吃饱的。那这3条埃及呢，就让我有点难受了。之前我一靠近呢就会游向我，现在我一靠近就会游开，我只能远远的用长焦去拍，要不然他们不吃东西啊。唉，可怜的3小只。希望新的邻居到了之后呢，他们的心情会好一些。